乌鸦与百灵鸟上。百灵鸟是森林里公认的歌唱家，很受鸟儿们的尊重。可是它一点也不骄傲，每天为森林里的居民们带来最美妙的歌声。乌鸦对百灵鸟的歌声非常羡慕，他说：百灵鸟，你唱的可真好听呀！什么时候我也能唱出如此美妙的歌声就好啦。百灵鸟微笑地说：只要努力地练，你也能唱好。说完，百灵鸟飞走了。乌鸦听完，满怀着希望，咿咿呀呀唱了半天，声音嘶哑难听。他气愤地冲着百灵鸟飞走的方向说：呸！骗子，还说只要努力就能唱好，简直就是羞辱我的嗓音难听。从此，乌鸦在心里开始记恨百灵鸟，总想找机会嘲笑它一下。一日，森林深处着起了大火，百灵鸟最先发现火势，它焦急地飞东飞西，使劲地大喊大叫，通知大家快点逃跑。鸟儿们听见了它的喊声，都逃到了安全的地方。大火过后，百灵鸟想要张口唱歌，它刚一张口，就发现自己的声音沙哑难听。它被这声音吓了一跳，这才想起来自己太用力的叫喊，把嗓子都喊破了。鸟儿们也很快发现百灵鸟不再唱歌了，无论大家怎么邀请它唱歌，它都支吾着不唱。乌鸦嘎嘎地叫着，插言道：你不是歌唱家吗？为什么不为大家唱歌？不是高傲到不想为我们唱了吧？其实乌鸦早就发现百灵鸟的秘密了。他跟踪百灵鸟的时候，发现它的嗓音和自己一样沙哑难听，他高兴坏了，觉得这正是对百灵鸟羞辱一番的绝好时机。后来如何了呢？咱们下期接着讲哦。